连小毛哥的牌好像有点变化咯，嗯，变得比较漂亮一点，水当当啊，跟刚刚动辄四五张字的情况好很多。嗯，他那个门清庄家自摸那个六台也让他的气流上升了、啊，笑容都不太一样了。没错，俏咪咪。天中哥这边摸到二饼牌有点长，想一下，嘉纯这里的牌就是六个孤张，目前比较慢一点哦。对，那还是我们连庄的毛哥这里手牌最漂亮，真的，这个庄家牌没什么话说，只看进张的速度快不快。西风是带龙的孤张，先打八饼。让牌动起来哦，八万碰起来打九万有机会哦，因为西风打出来的话就听牌了，听三六万。哇，这样的话，小毛哥这一把很有机会哦。看带龙的西风能守多久？来了，直接打听牌，三六万听牌毛元吉，杀了班呐、啊，三六万都还有活牌。三万两张，六万一张。我们三六万的毛哥哥来了，来了，真的来了！哇塞，连续自摸哎、欸，连一自摸毛元吉，他这个很顺哎、欸，他先打了八桶，庆忠哥吃之后马上打八万，碰八万之后，还没到自己摸牌，戴龙又打了一个西风。碰西风之后听三六万，转手就摸，而且是现听现摸，完全没有思考，不用想，气流上升哦。哇，在第一将南风北的情况，毛元吉连摸两把牌，在十六进八的时候，我们毛元吉在第二将北风西的时候连摸三把，对，都是连续的一波流、哦、没错。而且你看我们刚刚说庆忠哥跟第二名差17000分，现在只差3000多分，只需要两把的时间，3000多分，对，几乎是对点，可能都会逆转哦。